头山登来台湾，行政院长苏贞昌到台北港来视察，感谢警消甲海巡的辛劳，佮送因一个大礼。讲打来，警消甲海巡人员的医疗照顾，要来比较军人的优惠。未来伫咧军医的体系来看病，免收挂号费。一般的诊所嘛会补助健保的负担。海巡署上站，上。为海华巡防的人员喊一声赞。行政院长苏贞昌视察台北港，送加菜金，也搁为警消海巡同仁送一个大福利。对于有关医疗、挂号、照护、诊治、住院、健保等，都比照军人给予优惠。警消海巡比较军人。未来到军医体系病院门诊急诊，拢免收挂号费。病院预估吸收每档2900万的经费。若是到一般医疗院所咧，嘛补助健保部分的负担，一档的经费是1亿9千万。今年的生以第2亿备金来支应，明年开始编列预算。苏贞昌嘛来了解军舰的性能，甲海巡集督的流程，感谢海巡人员协助查缉，无非洲 DJ 进入台湾大门。